姐，我捡了个键盘，你帮我配台电脑呗。你捡了个键盘，就要我帮你配台电脑？要是你再剪条裙子，是不是要我帮你配个老婆？好呀。跪好了！哎呦我的妈！老公啊，今天是姐姐的生日，我让你买代表长寿的礼物，你买了吗？买了，早就准备好了。姐，生日快乐！祝你早日找到男朋友。姐，生日快乐，祝你长命百岁。姐，你们在干嘛呢？我明天就要出嫁了，再帮我妈数彩礼钱呢。哦，你被你妈卖了，你还帮她数钱？你别笑。姐，你是猪吗？出去还绑着这么多东西。我要离家出走。我说你几句，你就要离家出走啊？不是，那是因为什么？我翅膀硬了。弟啊？今天我闺蜜的婚礼感不感人啊？感人呀？那我结婚的时候你会哭吗？不会。为什么啊？因为你根本就嫁不出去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也瞎呢？姐，你是不是还没有男朋友？是又怎么样？没男朋友还那么嚣张？哎呦我的妈！你干嘛？今天是我生日，这是我的长寿面，你剪了我还能活几天啊？哎呦我的妈！姐，我这有2瓶饮料，你选一瓶。你放张卡在里面干嘛呀？姐，这2年我也存有1万块钱，你要是敢打我老婆一顿，我就把这1万块钱多给你。你当我傻？为了这1万块钱不要命啦？哎呦我的妈！姐，来吃西瓜。哇、弟，你对我真好。嘿嘿。弟，你就让弟媳吃点嘛，弟媳也很喜欢吃西瓜。不用管他一天到晚好吃懒做，还想吃西瓜。姐，你多吃点。我要吃，不要胖，我要向前冲，带着正能量。弟，我吃不下了。你吃饱了？真的吃饱了？真的吃饱了。老婆，我们来吃这个，你一盘我一盘。